就是垃圾场了，我的作业要享福喽，进去看一下负责人在哪，不在左边。你小子怎么在这里？给我说清楚。没事，我就是走错路了。站着别动，你很不对劲。我只是来丢作。什么？丢垃圾？来丢垃圾。我看一下。啊，这不是暑假作业吗？没，你看错了。当我眼瞎还是觉得我好欺负？我告诉你，你今天完了。看到半自动销毁垃圾装置吗？就是这个吗？没错，看起来跟个破烂一样。你小子懂什么？这就让你见识一下。不会就这吧？你看他还从半路停了下来。哎呀，搞错了，下面的才是。笑什么笑？机器会出故障，这很正常。我信你个鬼。我看了一下，原来是重量不达标。你把电脑交出来。为什么？麻溜点，别逼我动刀。给你就是了。嘿嘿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直接把电脑放进去。悄悄把作业也放进去。等下你就会看到矿车飞进岩浆里面咯。啊，什么意思？我不给你说了吗？这台机器叫做半自动垃圾销毁器，你就等着吧。等一下，你的意思是矿车是用来放垃圾的？回答正确，你的电脑就在里面哦。我的电脑？别找了，它已经化成灰了。敢破坏他人财产，快点赔给我。想什么呢？我才不会赔给你呢。这是你逼我的。停，威哥有事好商量。已经晚了，接受惩罚吧。还不够解气？我记得老师也有电脑。嘿嘿，那他就归我了。后面墙上好像是他的武器。嗯，是箱子。我想起来了，这周围有我的密室。快看，是老师的尼泊尔匕首。既然你不仁，就别怪我不义。这把刀我就带走了，赶快跑路吧。等一下他肯定会来报复我。把冰红茶喝了。密室就在岩浆的下面，我们喝了抗火药水不用怕，到下面就安全了。先在这玩会游戏吧。奶奶的，居然敢对我动手，今天他完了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他的。我的武器在房间里面，拿上它我就是无敌的。啊，我的尼泊尔呢？算了，用下面这把剑也可以。先去附近找一下他在哪。厕所好像有猫腻，我记得之前没有告示牌，说不定他小子在里。闪电松鼠，你牛什么？看招。真是服了，那把剑的伤害太低了，不然我吊打他。这垃圾屁狗都不用。他既然不在左边的门后，那肯定就在右边。哼，这稳住呀。好的哥，我马上就走。那大哥，我们下次再见。马德，没想到里面是笑眼，那他肯定不在这里，说不定是在岩浆里面。这次我带了抗火药水，他就在里面，因为我看到了里面有告示牌。小子等着挨教训吧，看我等下怎么收拾你。怎么给你脸给多了？